3、2、1 ，Action！ Cut！ 好好一把剑，你变魔术把它消失了。再来一条。Cut！ 手又是怎么回事？你究竟要干什么？换件衣服，重新来。这还差不多，看这里，用豆包加即梦 AI 视频 3.0 模型，1分钟做电影大片，将这张图片上传到豆包，输入这段提示词，以这个图片为首镜头，生成视频，要求有6个连贯的分镜头，复制提示词，来到即梦 AI 图生视频页面，丢进去之后，选择模型 3.0， 时长选择10秒，开始生成视频，不超过1分钟视频就生成成功了，然后点击视频右下角的 AI 音效，搞定下班。